我看到了双粉吗？这对双胞胎生了双胞胎，快来拉露露看看这个幸福的家庭。温蒂和黛西小时候有一个梦想，希望我们嫁给双胞胎，这样我们才能过上完全相同的生活。仙女无意中听到了他们的谈话，当女孩们长大后，他们的梦想实现了。一个姐妹让另一个给所有的宝宝洗澡，如果你有一个婴儿浴缸就容易多了，一次性就能把它们洗完。现在有一个新的挑战，用毛巾擦干它们，并给它们换上干净的衣服。好吧，一个，两个，浴室里还有两个。等等，这些是谁的孩子？他们看起来几乎一样，看起来我们有麻烦了。叮咚，谁在呼唤仙女教母？让我看看，这对双胞胎把孩子弄混了。我有一个办法，我会使用一些魔法，孩子们的衣服上会有字母。我没有想到这一点，仙女教母，你太神奇了。嘿嘿，当然，我的数学很好的，每天都要数我的魔法尘埃颗粒。下面是另外两个宝宝 C 和 D， 看起来这一次成功了。在一块白色植物上画一个轮廓，缝制两侧的碎片，使用匹配线绳，用永久标记笔写双胞胎，将字母表的前四个字母从毛毡中剪下来。 A B C D， 我们洗衣服时需要小心，否则就要再打电话给仙女教母了。使用不同颜色的泡沫纸，现在拿一张贴纸泡沫纸，切出一块长方形的碎片，用它盖住底座，用不同的颜色覆盖两侧。拿吸管装饰两侧，在角落里添加颜色匹配的小绒球，切一些吸管，把碎片放在这个上面，将新元素添加到忙碌板中，这样好多了。做四个不同颜色的螺旋，并在每一边都粘上一双眼睛，在忙碌板上添加大花形珠子。我们也需要很多明亮的星星。对不起，气球，棒，我们需要你的 LED 灯泡。在硅胶中切出一个小开口，把 LED 灯放进去，球是闪亮的并闪闪发光，把它粘在忙碌板中间，将吊坠安装到球中，现在看起来像一束星星。孩子们都很喜欢，感谢我们的仙女教母，她决定再送一份礼物。令人惊奇的是，孩子们玩耍的同时还了解了世界。他们被这个新玩具迷住了。用胶纸分离器制作记忆泡沫枕头，修剪多余的和圆的边缘。我们做了一个带笑脸的有趣枕头，去掉插肩使微笑更明显，用来一时装饰床边。我们有各种各样的，其中一位父亲抱着一个熟睡的宝宝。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我的宝宝总是吵闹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看看他们睡在枕头上，在这里拿几个，宝宝就会立即入睡。让我们试试吧，看来你是对的，他们是如此舒适，忘记了一切。妈妈也睡着了，我太需要这个神奇的枕头了。所有四个宝宝都睡着了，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这么安静了。孩子们在长第一组牙齿，我们需要为他们做奶嘴，拿四种不同的亮片，
这个神秘瓶子里有什么？我们需要四个滴状珠子，用热胶将它们粘在一起。现在该跳环了，粘在戒指上，穿四个星星珠子。现在四个奶嘴永远和宝宝在一起，他们不用每次都叫妈妈了。两个家庭非常平静，终于他们可以有时间待在一起了。奶嘴可以在宝宝觉得无聊时给他们玩。拿迷你玻璃瓶和四块泡泡纸，在瓶颈涂上标记并留下记号。这样我们就能得到合适的尺寸。取下一些银角的头部，像这样粘上去。把弹簧切成半圆，看看这些舒适的手柄，用标记笔绘制测量。瓶子都准备好了，从绿色毛毡中剪下星星模板，以同样的方式切个条带，用热胶来改变婴儿床的高度，在里面放一张床垫，制作星星床垫，用柔软的织物盖住它，用毛毡做很多心，将四片合二为一制作三叶草，用蓝银石装饰中心。这四张婴儿床看起来像一片真正的三叶草。两位妈妈决定同时让孩子们小睡一会儿，希望你们喜欢你们的新地方。肯定的，这片叶子将给我们家带来好运。让我们为这对双胞胎做个秋千吧，移除锋利的边缘，将两个木质偏斜器粘在一起，用热胶将它们固定在两个稳定元素之间。当支架准备好后，我们可以安装栏，在温暖的毛毡上勾勒出一块圆形的轮廓，切掉它，并用一块黄片盖住底部，以同样的方式盖住圆形铅笔磨刀，连接后条，用小绒球装饰顶部。旋转木马已经为孩子们准备好了，挂一个秋千。两个家庭都去散步啦，他们看起来都很香。爸爸决定给宝宝看一个新的秋千，这一点也不可怕，试试吧。用轻粘土制作蛋糕层，四个美味的蛋糕，这是一个很好的开始。然后加一层白奶油，用绿色结冰装饰，把蜡烛放进中心，用四颗星装饰。每个宝宝都有四分之一的蛋糕。今天这对双胞胎快满一岁了，两个家庭都在客厅。谁来点蜡烛？仙女教母会帮你的。太完美了，谁想要一些蛋糕？那些硅胶纸杯蛋糕模具，还有铝线，从剪贴薄纸板上剪下两块，像这样塑造两根线，将两个盖在一起，并把线穿过去。用白色泡沫纸制作货架，现在我们可以组装一辆婴儿车了。我们可以把婴儿车推在一起，两个家庭在散步时相遇了。我必须推到一边，给你一些空间。家里见了，仙女有不同的计划。现在大家就可以一起走了。
给我们的视频点赞，订阅拉力路频道并打开提示铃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了。